咱去过南极，本当的雪上车。这个一般，这个速度特别快。1943年的美国的。打字机，你看跟现在其实的那个键盘也是一样的。哎，我有一部这个相机，哎，就是我那种好像。昭和18年，1943年生的人大概使用的东西。1943年。爸爸了，妈的。爸爸没那么老。はい、アキ、これ面白いわ。时间长了，我盯不准了。これ何年前のやつ？哦，見て。你看这个挡风玻璃。来，你坐过来。不行，坐不进去。妈妈可以能坐进去。快去！以前人那么瘦小吗？这是1954年的车。你们知道你做的几几年的？1915年的。哦。福山。1936年的车。来，让我进去。嗨，德米。哎呀，这是有100年了，这车。看嘛呢？当时这辆车的价格是1900块钱。1900日元。你看这。这是钥匙，这是电，这是档位，有刹车吧？你看，跟现在车是一样的。这是刹车，这是刹车，这是油门，啊，这是油门，这是离合器。这音乐你看，这是。老师电话，你都没见过这种。妈呀，那会儿能跑120迈呢。妈妈，给的。这个出不去，必须从外头开。看没？哎呀，这必须有人给开呢，要不开出不来啊。要不把窗户给你开开了呢？
对对，马拉那个打电话都是用马拉那种，好像不太好马拉消息。不小心。会打吧？这儿摇。哎，等会儿，去信品，你先把它放下。给谁打？我先这样摇过去，这不太好摇。哎，那谁他们家那个表不就是这种？上面不是有一个这个？嗯，可以直接给他拿过来，卖给他们肯定行。想买，你看我怎么买？哇，你看这是小表。这个看上面那个多好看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这个表。嗯。これは何？妈，这个车有点破了。哇！1959年。阿婷，你坐的这辆车。那还在前面。我那会儿已经不是这时代了。哎，这是可以上过。这你父母的时代坐这种车。小朋友坐好没？咋了？我是公安局的。公安局警察嘛。腿并起来，来，看我。20枚、30枚。妈妈乗る？对，这种照片可不能往国内传啊，这就是有点那啥了。哎，我给你开门，哎。妈妈过来。带我走。大丈夫，这个是丫丫的自己的钱啊，这个嘴开不开。这个这儿的，我钱发，哎，坐后面去。别坐了，脏兮兮，钱就前面吧。这边这么来回，是妈妈不上手。这可不是玩具啊，这红妈的哭。还是1000cc呢，这么大。一个。哇，这有飞机。1960年的飞机，还可以上去坐会儿。嗯。お、入れるよ。乗って。こっち乗って。何全然わかんなかった。这种飞机。
ほら見て、優しくゆっくり動かして。啊？后面这是什么？你一般这个东西，它后面尾巴会动弹起飞吗？待って、怖い。やめて。后面这个尾一动呢。对。待って、いや、見たいから、パパちょっと。待って。やっていい。やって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收音机。别掉下去啊！这还加拉骂了，这是什么？别掉下去。啊，那会儿的飞机好简易啊！哎呀，这1.8米的个子，这膝盖打的。1.8米就能开。不好开，航起拉的不好拉。这是什么？手闸。可以坐4个人。那会儿有开带比的时候都是这样的，特别小的那种开带比。GA363Q。要多少？这个是男子，这个是女子。これ男子？違う。男子トイレじゃん。なんかある。入れるの？ほら、見て、100とかあるよ。110、何これ？知らんけど。这不是那个你这是以前做米饭的。你看，啊对。这有军车呢。不好上啊。3592。哦。爸爸，我家に帰れないよ。拜拜。这有70多年的车了。哇，这个车哪一年的？这个1987年的。妈妈，你上一次看看有多难？有蚊子。以前人这上车有这么难？没有后门。哎，上一次给看一次。没事。虫子的，你看那边有蚊子。你看这里有那个解放牌汽车的日语的説明書。这中华人民共和国吗？小声点。
1980几年的车啊！老板，快点行吗？哎呀，老板，快点！老板，你慢点，这窗。哎呀，等一等客人们，哎呀，哎呀，这头一回开这种车啊！哎呀，咱们那儿三蹦的吗？这个椅子还能晃悠，挺舒服的。哎，老公，这不就是咱们那会儿那三蹦吗？单蹦的。好了，出发了，准备去哪？你们？昌府，走啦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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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哒哒哒哒哒哒哒。哇，这档位，这是一个，嗯，这个双蹦是什么意思？这种就叫三蹦子，你下面数数，它一共3个轮儿。他不知道啥叫三蹦子。慢点，变窗了。那小窗户。他可惜，出租车。哇，后面看好大啊！这不就是咱们中国原来三蹦子？不过人家这个出租车倒是以客户为主啊，后面老舒服了。妈妈跟你一起上马车，我坐上了。我坐上没开上东西，我过。哇！你先上去，妈妈给驾马。老爽了，哇塞！跑起来！那个叫什么？瑜伽。Princess 那个小公主叫什么？Sophia。Sophia。Sophia。哎，这 Sophia 来的好内幕的，好爽啊！来，妈妈启动了，可以起飞了，我们。起飞。Sophia的车不是可以飞吗？そうだよ。だって馬があんな羽ある。好像可以有个宝汤边了的那种。我是公主。你看，开车。啊，这是真实的车啊，这是。对呀，真实的。坏的可多了，咱们又不是偷进来的。哎，你别踩这个，踩坏的，踩的对。他这个真的不错啊，还能让人坐，能让人摸。让人家踩的地方踩对了。这是铁的。来，妈妈坐后面去吧。不是绳子拿起来，哎，得了。救火了吗？有。哎，有。哎，这是轻点。这还1400cc 呢。窓開いてるだったら入れるよ、ここ。お、こんな感じ。じゃあもう入ってみます。我这不进去了，你进去啊。这是辆奔驰。哎，还得有。这是辆奔驰。哪个？这辆奔驰，你看那个标，车标。奔驰嘛。哇，真的，这哪一年的奔驰啊？这个啊，这个不让进去啊。我还得有。
轻点关呗。听个广播，走了哈，回家吧哈。拜拜。看你妹吧！哎，我都不会开，我都不会开这个离合。你还会吗？会。先把路由器，先把离合踩到底上，然后开始踩油门，然后松上。车，我不想一个一个进去了，累死我了。最初始的一个小迷你。马自达。哇，这小。妈妈，後ろ見て。後ろ。哇，这马自达。这马自达吗？哇，好小啊！这个是斯巴鲁最早的那车标。見て、これ何？ママ、なんかこれ大きいんだけど。我看过那车了。那会儿的车啊，那会儿开电影的那种。我继续买一个一个，累死我了。我不想坐。哎，你就是那小车吗？我不想坐了，弄胳膊。我怕我自己起不来了。卡图里卡。哇，你看这个。这是消防车。哎，这哪一年的消防车？没得。老婆，这1937年的消防车。这小孩的木马。哎呀，坐坐这个消防车。哎，老婆看，这是转动的。是哪动它呢？你知道这是啥吗？红色的这个啥样？它有，它看了。妈妈，妈妈。嗯。待って、何やったんだ。这有什么怕的呢？降りる時も怖いです。哇，你看这个。你看这都是昔のやつ哎，你看。咦，我去，是不是还有这只猫呢？这都是当年的公鸡哦。哇，你看这个。胡老爷们，不是那个核爆炸的时候的那个。哇。水啊，先别摸相机。哇，你看这小时候的小木马。我咋觉得是小的时候的坐便器呢？这哪这婴儿的小木马吗？啊，你看那年的箱子。对，就是。OK。黄包车，你要不要上去坐一下？哇！黄包车。
就看里头。哇，这啥呀？吓我一跳，我以为这是人呢。这个是都是钟表。这个，我把这样吓得我还以为真人呢。哇，你看这是这个，你看，老婆，你看这儿很多炉子，你看这个。这个是什么呢？菩萨。看没看？什么菩萨？不知道。这都什么了？钟表塔古老了呢，发出来那么好的声音，这是平常多少上游呢？再摇一下。这是听的，这是说话的。喂喂，毛西毛西，喂。没事，非得给你拍的时候老不查。喏，对对。就看那个就。就这么大。火窗。あ、そうですか。嗯。啊，这车是不是都能动呢？都上牌照应该都能动。好像有一些车是可以体验的。能体验这种车啊？好像是。要不他还给那些车改成那些。哦，真的。你看这个自行车。慢一点，你看一下，这是那个，就是蝴蝶草那会大小的。是不是可以骑啊？我。能出水吗？能，下面有水。哦，真的。这水浓没了。能喝吗？呀，你压这个可以。下面那水可不干净。你看那水可不干净，咋喝呀？那200大车子就丢这儿了。我以为就那么一点地方呢，里面挺大的。这是野他地方。
哇！有这个头发看起来了，国家还给它剪定了，撕裂了。啊，这是原来的那小狗洗的一些这行头来的。嗯。身边分毫。嗯，妈妈。啊，他们就是坐这个车出去的。嗯，哪来路干呢？这33年，60年前的车了。19几年的车，33年。1950几年的车，停了30号。哎，小狗吃头了。爸爸，你小的时候出去玩是不是坐这个车出去玩？嗯。